第五章的24跟25节，那我们也一起来念好不好？来，预备开始。凡属基督耶稣的人，是已经把肉体连肉体的邪情私欲同钉在十字架上了。我们若是靠圣灵得生，就当靠圣灵行事。那再来是第二章的20节开始。我已经与基督同钉十字架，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，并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，是因信神的儿子而活，他是爱我，为我舍己。那最后是在第六章的14节开始。但我断不以别的夸口，只夸我们主耶稣